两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，真欢喜，搁一届和咱做伙来分享上帝的话。今日咱要做伙来看亚利米书25章的第1-38节。亚利米书第25章第1-38节，约瑟亚的子约雅敬做犹大王第4年，就是尼布甲尼撒做巴比伦王的第1年，上主将有关犹大人民的话传予亚利米。先知亚利米就将这的话，甲所有的犹大人民、甲耶路撒冷的住民讲，对亚门王的子约瑟亚做王第13年到今仔日，这23年来，上主不时对我讲话，我嘛继续将我的话传予恁，毋过恁拢无要听从。上主虽然一遍过一遍派伊的仆人正先知来恁家，毋过恁完全唔听从，因甲恁讲，恁大家人着悔改，离开邪恶的道路，放下罪恶的行为，安尼恁才会当永永远远住伫上主赐予恁甲恁的祖先的土地。所以上主讲，恁唔通去跟别的神明服侍敬拜因，唔通拜恁的手所做的物，惹我生气，安尼我就袂降灾祸予恁。唔过，恁拢唔听从，颠倒去拜家己的手做的偶像，惹我生气，家己惹祸端。上主万军的统帅讲，因为恁唔听从我的话，我要调北方的民族，甲我的仆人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来攻击这个土地，甲遐的住民以及周围的民族，我要甲因彻底消灭，和这个地永远趴荒，和人着惊啼笑。上主安尼宣告，我嘛要予因无阁有欢喜快乐的声，无阁有婚宴喜庆的声，无人话无，无人点灯，全国拢会趴远，予人着惊。遮个国家会服侍巴比伦王70年，70年满了后，我也要因为巴比伦王甲这个民族所犯的罪，加因刑罚，消灭这个国家，予这个地永远荒废。上主安尼宣告。我要让我针对这个国家所说的话实现，也要让记载在这本书关系亚利米对列国的预言都实现。我要照巴比伦人的行为和他们手所做的报应，因会有很多国和大君王抓他们去做奴隶。上主以色列的上帝这样跟我说，你就对我的手把这杯收起的酒接去，拿去让我派你去的各国喝。因领了的东倒西歪起笑，因为我要让因拄到战乱，我就对上主的手把这杯酒接过来，拿去让上主派我去的各国饮，包括耶路撒冷和犹大的城镇、犹大的君王和领袖，让这的城镇趴荒受气杀，让人啼笑咒诅，亲像今仔日安尼，也包括埃及王法老伊的人生领袖甲所有的人民，以及外族人、俄斯地区的君王、腓力斯的诸王、阿什基伦、加萨、伊吉伦以及阿什突村落来的人、伊东人、摩押人、亚门人、泰尼甲西顿的君王、地中海沿海地区的君王、迪但、提马、波斯甲铁面边的民族、阿拉伯的君王、沙漠地区特族的王。心里依然米迪亚所有的君王，北方无论远还是近的君王，全世界的各国都要喝这杯酒。最后巴比伦王也要喝。上主对我说，你就跟他们说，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上帝这样说，你就喝这杯酒，喝到醉，喝到吐，喝到跌倒，喝到爬不起来，因为我要让你们拄到战乱。伊若唔肯接一杯酒去饮，你就甲因讲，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讲，恁一定着饮。我既然对这座奉我的名起的城开始降灾祸，恁敢会当免受刑罚？恁一定袂，因为我已经命令刀剑来攻击全地的住民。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宣告，所以你就将我交代的话对因宣讲。即逼因，上主对天顶大声话，对于
大圣的所在发声，伊对牧场的羊群大声喊，对地上所有的住民发声，亲像搭葡萄的人在喊。上主发的声，会传到天边海角，因为伊要控告万族，要审判所有的人，邪恶的人，伊要让因死在刀下。上主安尼宣告，上主万军的统帅阁讲，要注意，会有灾难对这国传到彼国。会有大暴风对世界尽头架起来，到彼日对地的这边头甲彼边头，一世界拢是上主待死的人，无人为着因啼哭，无人甲因修心思，无人甲因待，遐个尸体拢要变作地面的粪，人民的牧者恁着哀哭嚎叫，羊群的领袖啊，恁着哀伤，伫涂沙粉过来过去。恁要予人剿灭的日子到啦，恁会摔倒，亲像贵重的废气摔甲碎碎。牧者无路通逃走，羊群的领袖嘛无法度逃脱。要注意听，牧者在嚎叫，羊群的领袖在哀哭，因为上主在毁坏因的牧场。上主发出猛烈的羞气，平安清脆的牧场变作风波。上主亲像少壮的狮离开黑，因的土地因为欺压者的羞气，阁因为上主猛烈的羞气，变作趴远的所在。主前609年，犹大国的约西亚王和埃及的法老尼哥在米吉多这所在发生战争，和原本要去帮战阿述王的埃及军队受拖延，造成阿述王去予新兴带兴起的巴比伦来打败。但是约西亚王嘛，因为安尼战死伫战场。约西亚王死了后，尼哥伊立约阿敬来做王，犹大实际上就受着埃及的控制。今日经文发生的背景是伫约阿敬做王的第四冬，也就是主前605年。这一年是尼布甲尼撒二世伊登基做巴比伦王的第一年。尼布甲尼撒做王之前，伊拄啊伫加基米斯这个战场来打败埃及法老尼哥，想要将犹大纳入伊控制的范围。所以当伊登基了后，伊就带兵来攻击耶路撒冷。对约西亚王13年，也就是主前627年，亚利米伊受上帝呼召做先知，到即马已经经过23冬。伊一直以来非常的努力，也忠实来传讲上帝的话语，但是非常的可惜，百姓一直无愿意听，甚至是起来压迫先知，威胁要杀死伊。上帝在这段时间会当讲是不断的宽容忍耐，但是即马这个处罚的时刻已经来到。第一到第七节讲，上帝已经通过先知亚利米，不断对犹大人来发出警告。但是犹太人无愿意听叹。第8到14节，上帝讲，伊要兴起尼布甲尼撒来攻击犹大和四周围这列国，全地要真做趴远。时间有拢总70冬。最后巴比伦也要因为伊家己的歹所行，伊的罪孽来受刑罚，要永远趴远。特别的是，上帝伊称呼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做伊的奴仆。可见上帝伊是全世界万国列邦的主宰，伊伫一切的事顶面来掌权。15到29节，亚利米伊领受异象，伊对上帝的手中接过迄个滴满受气的杯，然后照上帝命令，将这个杯传予达国，包括犹大、埃及、腓力斯、以东、摩押、阿门等等，最后是巴比伦。列国要因为啉上帝受气的杯来醉，也要来吐跋倒，无法度阁站起来。无人会当无啉这个杯。这个杯所象征的，就是上帝的审判、上帝公义的刑罚的临到。30到38节描写上帝要亲像狮共款，向列国含所有的人民发出大声，也发动攻击。既然有黑气的拢要受审判，歹人拢要死伫倒下。其中有几摆讲到各样的人，这所指的就是人民的领袖，因伫上帝的审判中要大声来受刑罚，
因为因得爱为国家、为人民的罪恶负上介大的责任。上帝掌管天下万有、万国万民，伊用公平正义来施行审判，但是伊的管教会对伊所特别精选的对象开始。愿咱会当时刻行伫上帝话中，无计较落伫上帝受气内面。